你是不是总觉得喉咙里粘着口痰，吃药也清不净？这种甩不掉的顽固痰，其实是身体在喊缺暖。很多人常年被顽痰缠上，早上起来咳，睡前还堵，吃多少化痰药都没用，这就是痰体体质在作怪。而痰总赖着不走的根儿，其实是脾肾不够暖，脾胃没劲儿运化水湿，肾没力温化津液，湿邪越积越多，就变成了甩不掉的痰。光靠吃药赶痰是治标，得给身体补底气才是治本。脾肾暖了，湿邪就没处待，身体气足了，痰自然能化开。怎么补？别总闷在屋里，多往太阳底下走，去公园逛逛，做点轻体力活，让阳光晒透身子，自然的暖能帮脾肾回温，动一动还能把气理顺。说白了，顽固痰不是痰太顽固，是身体缺了暖和动。少宅家，多晒阳，常活动，让身体暖起来，气顺起来，痰自然就待不住了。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。